多谢蔡委，即马大家拢沉醉伫迎接新年欢喜中，犹阁千万唔通袂记起，全世界疫情悠然真紧张。世界卫生组织警告讲，高传播力即个变异株 Omicron 甲即个 Delta， 若是同时传播线规个话，会致使未输海啸迄一半的确诊病例出现。但虽然讲继续维持本土加零，犹阁境外移入也是外国来病例呢，即个逐天拢是两位数咧增加。连这个指挥中心的指挥官，但是中嘛真烦恼。伊强调讲，今仔日跨年就是上大考验，一定要顾好调。所以过年即等下台湾的人数嘛增加，嘛是另外一个大威胁。有专家认为讲，让人上个烦恼的所在是防疫旅馆。跨年，这对我们来讲是很大的一个考验。好，一定要把口罩戴好。未跨年啊，指挥官，但是中嘛是无心情，因为真惊 Omicron 会为国国。看来台湾，境外病例逐天两位数增加，今仔日真有可能累积超过400例。而且 Omicron 暗足期交往短短三天，那是传去社区得真嗨。我们现在还没有看到世界的疫情，还没有看到高峰期，世界的局势来看是非常的险峻的。好，虽然我们知道好像看起来没有本土的个案。大家这种疫情只要一破，一有破口，其实来的就非常的快。哦，快到我们会准备不及。后壁疫情确诊的人数超过10万例，未来嘛是有可能会阁变严重。跨年含过年人客人，交通部预告，伫咧1月13到16号出外民众上济，啊上济人时间点伫咧1月14号来台湾的人在约4000人，桃园、松山、高雄、台中机场准备好防疫车队有2000台，防疫旅馆伫咧过年前的1月7日到1月16日嘛已经准备好势。专家上烦恼防疫旅馆会较危险，嘛惊民众关小区会想要撞出来。Omicron 它的传染力真的是更强。他只要假如说谈话的时间稍微长一点的话，这种传人跟人之间的传染也不排除。所以假如说对门之间哦，那么同时出来拿餐盒的时候，其实这个也是一个风险。希望这摆隔离检疫的人爱乖乖啊，踮伫咧房间，才当平安度过这摆疫情。